嗨，大家好，阿勇哥又来了。我运动，我健康。人到中年以后，膝盖会出现响声和疼痛的感觉。我们使用一个简单的动作，就可以让你的疼痛感和响声逐渐的消失。有这样一个大哥，他今年60岁，他就用这个小小的动作摆脱了10年的膝盖疼和膝盖有响声的顽症。大哥把甩甩腿的动作已经坚持10多年了。他说，他竟然通过这一个动作，把自己的顽症、膝盖的响声和膝盖的疼痛感全部都甩没了。大哥说，以前他的膝盖疼起来的时候，就连上楼梯和平地走路都如针扎一样，最后就连自己站立都是一件非常痛苦的事情。自从他了解到甩甩腿的疗效时，他坚持了，他也得到了改变。那就让我们看看这简单的甩甩腿是怎样甩好的呢？每天甩甩腿就可以甩掉膝盖的疼痛。具体要领为，在腿保持直立的情况下，用另一只腿抬起，保持伸直的状态，然后前后摆动。这种摆动的时候是不能做膝盖关节的甩动，一定要保持膝盖关节是一个伸直的状态。另外，脚尖勾起，不能直立。如果是甩动的话，就很容易诱发关节炎的疼。如果想达到真正的效果，还要坚持每天做100次左右，才能达到好的效果。主要还是一个坚持。膝盖疼痛的消失，也就是说，在甩动的过程中，可以牵动髋关节周围的肌肉，进行一个收缩活动的。而膝关节周围很多肌肉都是与髋关节，所以在甩动的过程中是可以促进膝关节周围的一些肌肉的收缩，可以促进膝关节局部的血液循环，这样来减轻局部炎症的反应。事实证明，这个方法非常的简单，只要你坚持每天每条腿甩100次左右，这个方法就能轻松的治愈